小朋友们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亲子游戏节目。今天呢，熊大、熊二啊，还有面包超人发现了很多的糖果，这些呢都是巧克力豆。哇，这些都是熊大、熊二特别爱吃的。于是呀，他们雇来很多的车，想把这些呀糖果、糖豆啊、巧克力豆全部的运回家。哇，他们是不是很能吃，很喜欢吃这些糖果呀？对呀，于是呀，他们雇来了推土机，然后装卸车。你看啊，他们都站在车上，开来了。好，下面呢，咱们就开始用这个推土机来挖这些糖果，然后运到车里。好，嘟嘟嘟，一辆小汽车开来喽！咱们的推土机呀，就推了很多的糖果，给它装满它。装满了一车，一会儿就装满了。这辆车嘟嘟嘟的要开走喽，嘟嘟嘟，得开走了。熊大又开来了一辆车，他下车以后说：“给我们多装点，装满一点。”好的。嘟嘟嘟嘟嘟。于是夫妻俩一上一下，高烧一线。现成好了。丈夫说：“我已经做好了，现在该香了。”又装了满一车。熊大呀，开着车向家走去，嘟嘟嘟嘟嘟。于是又装满了一车，满的一车。面包超人也来了。面包超人也喜欢吃糖果吗？面包超人说：“当然啦，我也很喜欢吃巧克力豆啊。只要是甜的糖果，我们都爱吃。小朋友是不是也爱吃？但是呢，不能吃太多哟，吃太多牙齿会不好的。”这时他又开始给他装喽，给面包超人装一些。给他装一车，让他回家也吃。来到厨房里，向锅里一瞧，发现里面尽是些粗麻疙瘩，不尽愕然。这可怜的满的一车装满喽。面包超人也开着他先回去了，说：“我一会儿还会来的。”又是满的一车，嘟嘟嘟嘟走喽。他们都向家走去。这时呀，是谁来啦？熊二开着一辆漂亮的车来喽。给我也装一车，给我也装一车。好的。他们约定，谁先找到果仁儿，就一定要和另一个分享。小母鸡首先找到一大块核果仁儿，它一声不吭，想独自把它吃了。然而果仁儿太大了，卡在它喉咙里下不去。熊二的一车满的装完喽，他开着车嘟嘟嘟嘟嘟，也走了。这时呢，他们都先回家了以后呀，咱们的挖掘机又在这工作，先把这些都挖一挖，挖到一起。他们都挖到一起，然后一会儿一块儿装。看看我们的挖掘机。这挖掘机呀，是用来干什么的？对，挖沟的。咱们呀，把这些都挖出来。挖掘机有时不太好使，咱们可以用锹
呀，有签儿可以多装一些。我要拎着水去救躺在核桃山上的小母鸡，它被一大块核桃仁儿给噎住了。好喽，大家都猪娘说回到家以后呀，把糖果都卸到家里啦。把我的花冠取来给我。这个呢也可以卸到家里，夸一倒就可以了。看看，哦，看看自卸车多好呀！只要一摁键盘，它就自动的都给卸下来了。朋友们呢又开始回来拉好吃的喽。嘟嘟嘟，一辆大卡车开来喽。这时啊，咱们用咱们的这个锹装一些。咱们这大锹是不是很大呀？哇，2下就给装满了。最后，小公鸡挖了个墓穴，将小母鸡埋了，自己则坐在木冢上，悲伤不已。狐狸和猫。一只猫在森林里遇到一只狐狸，心想经验又丰富，显赫为尊重。于是他很友好地和狐狸打招呼。哇，今天呢，他们都拉了好几车好吃的喽。您好吗？看看是不是熊大熊二他们特别能吃啊？所以呀，他们拉了很多。直到啊，他们把这里的糖豆啊全都给挖走了。还有呢，朋友们都累了，这一天呢，辛苦了一天，把这里所有的糖豆啊都给拉走了。好，那今天呢，咱们也给大家玩到这里呀。看到这些糖豆，是不是谁都想吃啊？哎呀，我也很想吃这么好吃的巧克力豆。好，但是呢，平时呢，小朋友们一定要少吃哦。好，感谢小朋友们的观看，喜欢我们的就请订阅我们，我们是光言宝贝儿。好，接下来的每一天都会给大家带去不同的惊喜。好，喜欢我们的就可以订阅我们，下次再见。什么本领？树上蹲伏下来，茂密的树叶把它遮挡得严严实实。快打开！